右边下面哦。看到舌头了，看到舌头。朋友的聚会认识的，是什么样打动了你？怎么样？我觉得是缘分呢、欸。嗯，怎么说？就是有一种一见如故的感觉。哎、一见如故。那先生要不要谈谈？第一眼看到星眼的时候，是被他什么打动？是美貌呢，还是才气？一看到就决定要结婚了。你说三秒内吗？对对对对对。对，所以我们很快就结婚了。今天有好消息要宣布。哦，对对，今天有好消息要宣布。那因为我肚子里的宝宝已经18周了，对对对，是个女孩，太好了耶，对对对对，预产期是明年4月份，算是边计划边结婚，然后边有了，对，一切都在顺其自然的发展当中，身材好像没有太大改变，这是必须的、啊。